我1981年从美国念电影回来的时候，在学校教书。哎，有一天中影就打电话，小野打电话说：“哎，他看了我们以前拍的一些短片，哎，就邀请我们去拍三段啊。里面，那这三段都是从黄春明的小说改编的。我就记得侯耀文讲说：‘啊，你今天阿斗啊，阿斗啊，阿斗啊，你厉害啊！’其实他也想好儿子大黄那一段了。那重点是买了这个小说开始拍以后。”他们心里也都明白，大概没有问题。大概苹果这一段会比较，因为它是反讽的。那拍完以后，我们也不知道，就拍完了。开始要试片的时候，就突然发生了一个事件，竟然有中影内部的一个导演，一个资深老导演，用影评人协会的名义，发出一个黑函给文工会，他列了很多了哈，比如讲。这个违章建筑要剪掉了哈，这个男主角工人被撞到车底下，上面挂一个美国国旗了哈，或是这个列了六七段这个要修剪的，还有最后一点的建议是最荒谬，这个镜头苹果的滋味，那个阿花吃到美国人送他的苹果，咬了一口以后，他觉得。应该把那个甜美的那个笑容改成皱眉头，而且希望在旁白加一段是说，这个江阿花吃了苹果以后，觉得苹果没有那么甜，健康最重要。所以一看到这个黑函到了那个文工会以后，他们就紧张起来，所以他们开那个会找了几个党国大佬来看，我们就傻掉了。第一个，两个国民党的副秘书长全部参加；第二个，陈其禄是文建会主委，侯健是台大文建院长，秦孝仪是故宫博物院院长，那是等于党国大佬了。还有什么很重要的？我们所谓的这个救国团主任，当然这里面就有人有不同的意见哈，有什么什么。所以他们的决定其实是要禁演，有一个很关键的点。所以有一个联合报的记者杨士奇，我们都是吃身之毒了。我第一次拍电影，杨士奇是刚到的跑影剧记者不久的联合报记者，所以那个黑函我叫小野影印一份给我，我拿到这个联合报，我还记得联合报忠孝东路前面的联合报前面有一个电话亭。我那1块钱要不要投下去？我就一投下去以后，砰！杨士奇下来问我有没有证据，我就把那个给他看。就所谓吃身之毒是什么样？他竟然用头版把这整个事件讲出来，结果舆论下来，《中国时报》跟着《工商时报》整个都报道这个事情，变成社会一个压力。我觉得这个是当时一个削苹果事件一个非常重要。我们最后是象征性的。把违章建筑一两个镜头拿掉，剪短，稍微修了一点点，所以基本上是这个片子是这样完成的。